这台大气磅礴的格力金红冰箱真的是太好用了。它的优点是颜值高、容量大，外观采用航空复合材料，质感细腻，耐磨抗刮。它不仅能够实现微动冷鲜，还具有 UVC 紫外线杀菌和负离子除菌净味功能。冷冻室零下30摄氏度，可以快速锁住食材营养。冷藏室3度微冻空间，能有效减少细胞破损，锁住新鲜。超大的温抽屉，干湿分厨，果蔬、肉类、海鲜都能分区存储。喜欢囤货的朋友们，真的不要错过哦。